大家好，我是小飞飞啊。这节课我们来讲一下跟生产有关的一些东西，比如说我们怎么去设置柜体的基产啊。那么前面其实也有提到，在设置全局的时候是吧？我们这里在这个报价里面啊，这里有个基材是吧？讲到了，如果我这里默认使用基材的话啊，默认使用这里填了合享版的话，那么我们这所有的柜子啊，它的基材都是合享版啊。那么我们怎么指定它的其他的一些基材呢？比如说我这个柜子它不是合享版的，它是多层版的，我们怎么去指定它？一种方式呢是什么呢？右键啊，编辑参数啊，然后呢在产品里面，这里有一个基材啊，我们可以点它这里下拉去选择，是吧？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可以直接去手打，知道吗？比如说多层版 A 是吧？我直接手打，这样呢，它这个基材的名称呢就变成多层版 A 了，我们给它应用一下啊，这是一种啊。那么还有一种呢，就是我们选择对应的柜子是吧？然后呢，在这里材料这里啊，它会列出我们当前所使用的材料啊。然后呢，你看，因为我这个默认呢都是合享版的是吧？那我把它改成其他的版啊，比如说基材，我改成多层版啊。那这个呢，比如说我是多层版 A，那么没有多层版 A 是吧？那你可以在这里，比如我这里给它加一个欧松版，好吧？欧松版啊，点新增，这样的我们就可以选择它了。这个呢就变成欧松版的这个颜色了，是吧？同样的，这个比如说我这个是多层版 ，OK 啊。然后呢，这个柜子名称怎么去改呢？也简单啊，在这边啊，点它，是吧？在这里有个柜体啊，针对柜体的名称，比如说这个叫衣柜吧，它叫主卧衣柜，是吧？常用的我们都可以给它添加到这里，是吧？然后选择它，是吧？然后这个呢也是一样的，我们点它啊，比如说这个叫次卧衣柜，是吧？次卧衣柜新增啊，这样呢，当我们下次再点开的时候呢，就会保存在这里了，是吧？我们把什么名称啊，常用的名称你们都可以通过这种方式去给它添加起来，那下次在使用的时候呢，就会简单一点，直接选择就行了。比如像这个东西啊，这榻榻米啊，榻榻米框架，那我不要它的框架，我叫榻榻米是吧？点新增我点它，这样呢也就可以改过来了。或者说呢，我们直接选择它在这里产品里面有一个名称，我们就在这里给它这里输入点应用也可以的，这样也可以把它的名称改掉。我在选择的时候，它叫榻榻米 AA 了啊。OK，那么这个就是设置基材包括怎么设置柜体的名称啊。当然，板件的名称也是可以这么去设置的。比如我这个榻榻米嘛，我当时在创建的时候我这个板其实用的是什么竖格板竖格板。然后呢，这个板呢叫什么背板这个叫背板背板1、2、3、4是吧？那这个名称肯定不规范是吧？那我们可以给它统一的选择它编辑参数点它，然后呢给它一个叫什么？比如说我这个叫隔板形成这样呢，我可以直接给它选择了这样呢它的名称就变成隔板了OK，那么这个视频呢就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